艺人又成进前逼出对女性卡来手来，今仔日北检涉嫌依照呢涉嫌犯着强制猥亵罪嫌来甲伊提起公诉。伊太太表示讲尊重这法院的审理。那另外一位艺人严阿伦奉指控讲，伊对未成年偷翕私密影片，士林地检署今仔日依照涉嫌犯着自小性剥削防制条例，对严阿伦提起公诉。 全力的配合这个司法的调查啦，有一些事情呢，我也会努力的捍卫我自己的清白。艺人严阿伦去互网红姚乐指控讲，伫16岁迄年，无经过伊的同意，就强迫伊发生性行为，还佫举手机甲偷翕。今年7月访约谈，经过检方调查，初8专案终结，以违反儿童甲少年性剥削防制条例，对严阿伦提起公诉。被告涉嫌以手机拍摄与被害人性行为及持有该性影像之犯行。 涉犯儿童及少年性剥削防治条例，依法提起公诉。检方指出，严阿伦翕性影像无违背姚乐的意愿，不过伊持续持有，还佫捌传予2个网友看。虽然无构成散布犯意，不过已经违反意图散布、持有少年性影像的罪嫌。也若涉及强制性交的部分，因为罪嫌不足，是不起诉处分。严阿伦声明，感谢检察官向伊清白，强调伊毋捌共性侵。 到大也无了解讲，姚乐提告的动机是为名也是为利。也若姚乐是反击，严阿伦想要把这个犯罪行为美化做私人感情的纠纷，强调讲这毋是感情的纠纷尔，是摧毁一个16岁少年人生沉重的打击。就不起诉的部分，会建议提再议。我想是我有没有问题啊？伫电视顶有告假的形象，艺人尤胜嘛陷入风波，有3个女性控诉去互欺负。经过检方的调查，发现讲。 尤胜伫违反一个女员工的意愿之下，趁机会卡伊的刑砍，故意改进。初8嘛去互检方以强制猥亵罪罪嫌起诉。因若尤胜的看守回应讲，已经进入司法的程序，交予律师来处理，嘛会拍拼理清这个事件，尊重法院的审理。 王姓被告对女性员工所为涉犯刑法第224条的强制猥亵罪嫌，依法提起公诉。至于被告对另2位女子之举动，仅属性骚扰的范围，因被害人未提出告诉，已另行先解。为演艺界到政坛，MeToo的事件连环壁，亲像朱学恒涉嫌犯强制猥亵罪行起诉，艺人诺诺、黄子佼嘛拢互指控性骚扰甲性侵，检方搁伫调查。 也若乌人陈建州涉嫌共性骚扰，就义派嘛去甲代志发生的地点香港报案。记者综合报道。